来，大家接着呢，我们说一说 if 的第三种格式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个是对条件是不是进行一次判断呀？对的，这个条件是不是相当于进行两次判断？对吧？就你对怎么样，错怎么样，就 O 了嘛？两次判断啊，那么两次判断必须有个结果。而到了这儿，大家可以对条件怎么样？可以设置多条件判断，听懂吗？可以设置多条件判断，这叫做设置单条件判断，这是设置单条件判断，同时还判断另外一方面，听懂吗？而这个叫做设置多条件判断，而它的结构呢有点变化，是什么？如果怎么怎么样，是吧？否则如果怎么怎么样，能听懂吗？啊？你听懂啥了？我给你讲讲吧，好吧，别在这动动能，可不，你有中国话你听懂了吗？是吧？有的哥们没听懂，说老师 if 啥意思啊？如果的意思，谢谢啊。注意 else if 啥意思啊？否则如果啥意思啊？另一种判断，我再给你强调一遍，好吧？这不跟否则不懂一样吗？否则如果是得先把前面否定掉，才能执行到这儿呢。这听懂了吗？哎，换句话说，如果前面的表达式是对的，就是条件是真，能读这个吗？绝对不能。现懂了啊？哦了，这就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我得前面是否的才会有我执行的资格，前面是对的，我根本就执行不到。这明白了吧？哈，再说另外一个就是。别看这个里边写了这么多行，其实它是一条单条语句，这个对一个事物怎么样，是不是可以进行多次判断呀？对的，它是单条语句。 OK， 意味着这些代码块里边按照它这种结构叫 if 把前面否定了才到我，紧跟着 else 是把前面全都否定到才到我呀。所以这个语句块我告诉你，它运算完只有一个代码块会执行，别看有这么多，听懂了吗？啊，没听懂吧？再说一遍啊！大家发现它是不是由多代码块组成？对对吧？但是在运行的时候只能有一个执行，其他都不会执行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只要一个满足了，这个就执行了，后面是不是全是否则情况啊？对的，大家啊，那么光说行吗？光说不行，那这咱们得演示一下。演示的时候呢，咱们就这到底一天行不行啊？这个到底三，这个叫做 if 语的第三种格式。那 if 语句的第三种格式，那我字写错，一定要告诉我一声哈。大家注意看，可以进行多次条件判断，就意味着我这里边可以写什么？我可以写多个 else if 语句，听明白了吧？哎，有哥们说老师能写多少个呀？我也没算那数，说老师我写二十多个行不？我告诉你，你能写二十多个的话，你就别干了。你这个条件过多，就代表着你的程序本身就有问题，你的格式还能优良那个啊？组长早就跟你玩命了，我告诉你，别写过多了啊！写过多是不对的，那是因为什么？那是因为你对条件你没有进行分析，你才能写出那个情况来啊。现在我举个例子，大家注意往上看啊，来个 if demo 三，哎呦，搞一变量了是不是？叫它什么呀？叫它三，好吧？如果 s 大于一，大家老师就把大括号省略了啊，叫做打印一个 a 好了。那否则，如果 x 大于二，咱们就打印一个 b 好了。OK， 紧跟着，否则如果 x 大于三，那就打印一个什么？C 好了，那哟 ，C 好了，否则就来个叫做 D 好了 ，OK， 小 Hello World 留着就无所谓的事。大家这明白不？你能告诉我我的控制台上能打印出来什么内容啊？仔细看，你打印出来啥？对，想完以后就坚持自己想法是对的 ，OK。x 等于三，大家如果 x 大于一，满足吧？
满足了 S 真的是大于一的，那么就是为真。那么如果真，对吧，家？他看的只是这个真假的结果，而不看你到底大于，你到底是写的什么 X Y Z， 他不管你哪个啊。那么一满足以后，那不多说，是不是执行那个 A 了呀？大家执行完怎么样？执行完就意味着这个整个一条语句全都完事了，听懂了吧？那有哥们儿有可能还在问呢，是吧？脑海中还在盘旋一个问题，说老师，这大于二不也满足吗？大家，这就是我说的 else if。 什么叫 else？ 先把前面否定掉，是不是才能读到这儿？前面已经对了，我干嘛还往下走？对不对？我前面对的，我为什么读到否则呢？那是不可能的，听明白了吧？那如果你是男的，就去男厕所；否则，如果你是女的，就去女厕所；否则，你就可以哪儿都不用去，或者哪儿都可以去，好吧？好了哈，这我们不再多解释，就是懂了吧？懂完以后，大家注意，老师把这题改了，那注意往这看，复制、粘贴，老师再来一个。哎，我看看啊，没事儿，那个我这就不再注释了啊，我把这标点名改就完事了，那就弄吧。说老师不一样吗？是吧？有点不一样。谁能告诉我下面这个程序它的结果是什么样的？大家我再问一下，上面懂了吗？下面这个懂了对吧？哎，这几条语句啊？这是一条，对，这是一条语句。 OK，而且这里边是不是只有一个运行啊？啊，是的，大家看这个，这是几条语句啊？数不过来了我。对了啊，恭喜你们，这是一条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 if 的第这是 if 的第一种格式，对不对？家，这是一条嘛 ，if 的第一种格式嘛，这是一条嘛 ，if 的第一种格式嘛，非常好，大家。你要这个单独拎出来了，那唐的啥的呀？说老师否则呀，否谁呀？我说对不对 ？OK 了，大家注意，这是第二种格式，听明白了吗？所以我们说它是三条语，第一条、第二条、第三条，听懂了吗 ？OK 了，那么大家注意看，它只控这一句话吧，是吧？和下面有关系吗？没关系，所以大家他们不是个整体，那意味着y 大于一不？大于一满足了，输出 a 一。输出完以后呢，它是不是还继续往下判断呀？它要读第二条语句，第二句还是 if 的话，就判断说 y 大于二不？大于二，满足，输出 b 一。那么再往下判断说 y 大于三不？不大于，那么是不是要读否则了呀？所以输出 d 一。现在明白了吧？嗯，搞定了哈，这是我们说的 if 的第三种格式，到这儿没什么可说的了，好吧？把这 if 说完以后呢，我顺便给你们提一下，就是说那个语句啊有嵌套形式，那大家知道什么叫嵌套吗？嵌套就是说我语句里边还有这个语句，听懂了吧？这叫嵌套嘛，是吧？就是我里边还有我的东西，就是、这意思。那么 if 语句里边还有 if 语句，这能听懂吗？这个啊就非常简单嘛，是吧？没有什么技术含量，我老师呢就是顺手呢写一个，大家小玩一下就完事了，好吧？就是说我们做一个什么呀，最简单的，对不对？你这是不是既有一就既有 x 有 y 呀、啊，是吧？我去弄一下嘛，说什么？如果 x 等等于一，是不是？是咱什么？如果 y 啊，如果 y 就等等于一，哎，等，我还是这么弄一下哈。如果 y 等等于一 ，OK， 我就咔再来个括号，怎么样啊？来一个输出语句啊，就来个什么样啊？来个叫 a， 那我就随便弄吧。然后呢，再来一个否则，哎，我大括号我写上叫做 b。可以吧？然后紧跟着大家，这个 if 后面还有什么样呢？哎呦，还有 else 呢，是吧？这个 else 里边呢，大家它也是判断这个东西，也就意味着什么呀？意味着说 x 等于一的时候，我判断一次 y， 听明白了吧？那 x 不等于一的时候，我也判断一次 y， 没问题吧？哎，看懂了吧？看懂了是吧？那么这个什么样啊？就是说 c 和 d， 大家这个表示能看懂了吧？啊？x 是三呢 ，y 也是三呢，大家这是怎么判断呀 ？x 等于一，满足吗？不满足，读里边不？对，完全不多，因为控制的嘛，对不对？我控制你的嘛，是吧？你没用我就不能读里边东西，那么紧跟着是不是都否？这个是不是要读否则了呀？读否则以后，这不是不是进来了呀？接盘以后 ，y 等于满足不？不满足，是不是都否则呀 ？OK， 答案是 D。听得明白了吧？问，这个表达当中，
我一共有一二三四五六六对大括号，哪对可以省？你要给力啊、哦！啊，不过了是这意思吧？就这样加点全干掉啊！那哥们说老师，这我不要了，这个那、啊、不要了，可以不？可以，那就意思是这是可以的呗，是吧？哎，哥们怎么样？老师，我就不过了。这猛点儿，这个我跟你讲，大家这是可以的，为啥呢？这是不是一条语句啊？对呀、啊、那他是在控制这一条语句啊？对啊，哦了吗大家？所以这是可以的啊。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不过那哥们儿还是有道理的，好不好？嗯，好了呀，这我不耐都说了吧。嗯，这老师我说还是大话看不懂是吧？那就别看了，记住了，开发这辈子就写大括号，明白了吧？无论什么情况，就一句我一写，你明白吧？两人写就 OK 了啊。但是老师要说一个非常非常要命的地方，就是很多哥们写代码的时候呢，他光想着功能怎么实现了，怎么样啊？这哥们他忽略了一个格式中的细节，就是这个叫什么呢？大家往这看哈，我这边举个例子，如果 false， 我就不写大括号了啊。如果 false， 大家啥意思啊？哎，我写大号也行，这都无所谓的事儿。我写大号吧。如果 false 的话，我输入 hello world， 明白吧，大家？那么但你这是假嘛，对不对？你这是假嘛，那怎么办的呢？就是说我这，哎呦，不对哦，还不能编译它了呢。如果 demo 三点加我，是不是？编译，嗨，我写什么 demo 一天 ？if demo 三点加我。if demo 哟 ，if demo 三一回车，大家发现是没有 hello world 的呀，必须没有嘛，是吧？没有想到怎么样的呢？哥们儿们啊，写写，哎呦，每句话完事以后，后面都有结束标识嘛，对吧？嗯，分号一下，编译运行，是不是有啊？嗯，这就是开发当中啊，很多哥们啊犯的问题，而且犯完后我跟你讲，这哥们儿编译没错。运行的结果很郁闷，是吧？哥们怎么找不到问题所在？不对呀，我明明控制了呀，是吧？没听我的，是吧？最后归结完一点什么样呢？还是人品问题啊。大家我给你们读一遍这句话哈，记住了，任何语句的结束方式只有两种，要不怎么样分号结束，听明白了吧？要不怎么样大括号结束啊。带着大括号的通常都是流程控制语句，听明白吧？哎，他有自己所控制的内容啊。那么对于这个来讲的话，叫做如果一个条件表达式，条件完以后呢，大家这叫做没有控制体，懂我意思吧？直接后面就直接结束了，他没有控制的内容。那么大家注意了，这一段内容其实和这 if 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先听懂了吗？啊，听懂了是吧 ？OK 了，也就是说他俩呀之间，他俩之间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明白了吧？那多新鲜！你写分号是不是已经结束了呀？就完了嘛？欧妹啊，这个需要记住，后面别加这分号，加完以后编译它不报错，运行它出的结果让你害怕，懂了吧？现在呢，我给你们讲个小问题，就是什么样的？大家你有没有发现？就是老师，那照你这么说，下面这东西算啥呀？这啥东西啊？这是吧？